大家好，我们期待已久的笔电现在已经到货了。那这是今天早上寄来的包裹。那我们现在就来看一看，这一款新出的笔电。然后，这个盒子上面有一个算是包装清单这张纸。那上面它就是写你的订购资讯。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产品在这里。好，这不是重点，我们要来开箱。可以看到这个盒子它沉甸甸的，今天早上透过顺丰速运送来的。然后现在我们就来开箱。首先它在这里有一个算是胶带的东西，然后我们就把它撕开来。好期待哦，好期待哦！它只能撕一次，不可以 NG。好，那就是代表要开始开箱了。好，里面有什么东西呢？这个看一下。好，里面有噔噔噔，我们等了好久好久的笔电终于在眼前了。好，现在我把它拿出来。这个包装有点，哎呀，它只能开一次。好，这个背面长这个样子，要出来了。好，箱子可以扔掉。现在笔电已经等了好久好久了，但是外面有一个塑胶膜，我要先想办法把它拆开来。这款笔电，当初它其实新出的时候有2种尺寸，但是为了要讲求轻便，所以后来我选择了13寸，但是原本它的标准配备是只有8GB 的记忆体，但是因为这台蛮贵，我可能要撑个好几年，所以我后来就把它选配成16GB 的记忆体。那可能会有人问说，为什么不选择没有 Touch Bar 版本？但是因为我觉得这算是一个它的卖点吧，所以我觉得既然要买新的，就想说来体验一下它这样的一个功能，所以后来我就选配了这个有 Touch Bar 的版本。那这一款就是2016年的最新的 MacBook Pro 13寸。那现在我们就来开箱。刚刚我已经在盒子的背面就是用了一个洞。那翻到盒子的背面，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它背面有关于这款产品的一个特写，对，算是一个在这地方有一个贴纸啊，那它就可以介绍一下这款产品。然后我们现在就把它开起来。哎呀，这个只能演一次的，如果有 NG 的话就没办法了。虽然说撕的不大漂亮，可是那不重要。这个有点难撕。好，现在要把它转到正面了，做的不大好看。好，现在这个
我们就把这个塑胶膜给撕起来了。可以看到它这个盒子也蛮有质感。好，那我们现在就把它开起来吧。哦，这个开起来也要慢一点，因为里面的东西已经等待很久，这样几秒钟是值得等待的。哦，好，就把它放旁边吧。可以看到，就如同传闻中被包着塑胶膜的新的笔电，然后这里有传说中的这个小小的塑胶纸，就是其他人都是透过了这个纸，然后拉起这个纸就可以把这个笔电拿起来。我们也要遵照这个传统。好，那我现在就拉起来看看。哦，真的有那感觉啊！对，就是这个塑胶纸。外面就包着这样的一个塑胶纸，然后里面就是一些配件。好，我们先把笔电放在旁边，等一下我们再来看这款笔电。那里面呢，就空空的，有点可惜，因为听说之前在里面还会附延长线或者是擦拭布，但是这一次就没有，应该是没有。对，里面这次它改成了Type C， 就没有以前的 USB 了。啊，可以看到，这就是 Type C 的线，没有延长线。看一下，好，然后另外这个，里面我觉得应该是算是说明书之类的东西，但是我觉得这个不重要，这个以后再看。那，这里有一个塑胶膜，一样传统的这个塑胶膜，这个就是它的充电的豆腐，充电的变压器，可以看到沉甸甸的，很有它的价值。其实把这个塑胶膜撕开来也是一个传统，但是现在只是开箱嘛，我还没有要使用它，所以你就把它放回去，就看到其实就没有其他的东西，就只有这3个东西。那可以看到就是它这个盒子其实它上面让你摆笔电的厚度其实也蛮薄的，所以也可以印证其实这款笔电它没有很厚。好，那现在我们就来看看我们的主体。大家不要紧张，下面的这个东西并不是电脑，那个只是我想要这个电脑的东西，避免它太快的被摆在一个脏脏的地方，因为这个地方不是我家，可能不是很干净。好，现在我们就来看我们的主体了，那就是我们的笔电。就是这款，等待很久，也很贵。那我们现在就遵照传统，把它拆开来，要来开起来使用它了。但在这之前，我们先欣赏一下这款笔电，就是它这款笔电，看它的旁边，就是只有2个 Touch Bar， 不对，2个 Type C 的接口。那另外一边也是2个 Type C 的接口，它没有印错，就是我们要这个版本。那它的背面也取消掉了这个塑胶的转轴，变成用金属冲压的方式做了一个新的卷轴，变得更薄，一体成型这样子，那更有质感。然后可以看到它背面没办法发光了，就变成了一个算是金属的一个图案。那也可以看到，这是它前面的样子。那可以看出它其实还蛮薄的，然后也蛮沉甸甸，对，非常有那个质感在那里。好，现在我们要把这个塑胶膜给拆开来使用。
这款笔电了。哦，就是这个清脆的声响。哦，就是要把它拆开来了。这个不能 NG， 只能播一次。这款笔电它就准备要被我使用了。那可以看到的是它的算出风口吧，就在这下面的这个转轴的下方。那还有旁边的这个部分，你看它其实还蛮薄的。那背面也没有什么很特别的或很花俏的一些图案或者是装饰，它就只有写了一些字这样。那这款电脑它预设是，听说好像预设是这个开起来萤幕，它就会自动启动。那我们现在就来体会一下它是不是这样，然后它的一些功能。好，那我们现在就把它开起来。对，它应该是可以单手开合，而且里面好像会有一张纸。哦，有种感觉了。哦，它真的是能够单手开合。哦，看到那笔电的光，看一下。哦，这个我们再远一点，可以看得更清楚。它可能需要跑一下，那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这个键盘，我选配的键盘是没有注音符号的键盘，这个在台湾的店是买不到的，必须要透过客制。好了，它现在要叫我进行一些设定，那我要先要把这张纸撕开来了。哦，他说了一些话，好，他迫不及待了。来，这个纸，他也只能撕一遍了。哦，真的是超漂亮的啦。好，我们也先把这张纸放在旁边。可是呢，因为我太早拿到这些产品了，所以它的配件呢，我现在还没有办法拿到，所以我可能还没有办法帮它贴膜之类的，所以那张纸我还需要，而且我要格外小心。好，我们现在就来设定一下。他说要先设定语言，那我们就设定一下语言，我们要，若要以繁体中文作为主要语言，请按下 Return 键。这里他会说一些话。那刚刚是设定语言，现在是要设定地区。那因为我在台湾，所以就选台湾。然后继续。键盘的话，因为我会使用国语，所以需要繁体字。那我最近，其实我最近有在用日文，但是上面好像没有，没关系，以后再设定。就是，好，下一步。哎呀，它要 WiFi 网络，那这个要等一下。刚刚我们已经设定完网络的部分，那现在它也有一些其他的设定。好，我们用一下定位。好，定位好了。好，使用好了。然后要登入我的 Apple ID， 这个的话就等一下输入好 Apple ID 了，就下一步。
这个有点久，没关系，这是第一次使用，我们可以慢慢来。我们都等1年了，对不对？然后他说要同意什么一些东西，不同意的话你也没有办法用，所以你只能同意。对，同意了。好，然后他叫你要建立电脑账号，那先等一下，这个因为我之前还没有想密码，那现在突然要想密码了，有点惊慌失措，所以要想一下。好，那我们继续，希望能过了。密码有点长，之前都没有用过这个密码。好，那因为我之前就已经有在使用 iCloud， 因为我之前用 iPhone， 所以基本上一些资料它有可能要，因为这样的设定，然后同步到我的电脑来，所以可能要等一下。那他接下来要叫你设定这个 iCloud 钥匙圈，其实之前我没有用啦，那看一下吧，看一下继续。因为之前用 iPhone 的时候，那不要用好了，因为我之前也没有用过，我懒得用了。好，磁碟加密，这个是什么？好吧，应该要吧，其实我也不大清楚。好，下一步，这个就是好也好，我就是要用 iCloud 来联动，这是我买 Mac 的一个主要的，算其中一个主要的目的。要不要传送诊断与用量？好啊，听说你 bug 很多，启用 Siri， 好也是很好。这个虽然说其实用不太到，我的 Siri 不是很常用。要设定 Touch ID， 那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 Touch ID。可以看到他叫我把手放在那里，那我们现在就来试一下。其实之前在手机的时候就已经有用过这个 Touch ID 的功能，但是把 Touch ID 摆到电脑上面，这我还是第一次。好，我们就来用一下。这个荧幕上面也出现了一些东西。那我们来看一下，在这个荧幕上面会出现那个手指的图案。好，那我们继续把这个 Touch ID 给它完成。我有换手吗？我已经忘记了。已经可以用了，已经好了。好，那我们继续下一步。好，他说他要设定，我们就等他一下。应该快结束了，对啊。其实还蛮方便的，就是他一定都会一步一步的告诉你说你该怎么设定，该怎么做，不需要你还要上网去查资料什么。但密码要想一下，这个是有点困难。好，他现在说话了，他跑彩球，这个是已经期待很久的桌面。那可以看一下这个，哇，看一下，我把它放大一下好了，让大家能够看得更清楚，是它桌面的样子。好，就是亮亮，其实有点反光啦，对，要不然我现在这一看其实还好，我就可以看到，它还没有同步，我还以为它同步了，看一下，他说，好啊，那当然，我是需要你同步
这个东西都到上面来了，这个太恐怖了。这是它正在同步我手机上的所有东西啊，那我们等它一下。啊，我的提醒事项，都在这上面了。这全部都是我手机上面的东西。这个，就是我需要的便利。不过有些它还没有同步啊，可能要等它一下吧，慢慢来。看，它上面已经告诉你，该做什么事情。然后，pages，欢迎你来使用。我已经使用很久了。好啊。6检视就好。我之前已经使用很久的一个 pages， 因为我就是希望能够等到有一天能够同步这样子。是，它好像还没进来的样子。对啊，还没有看到。好，没关系，我们到时候再等等看到了。那 number， 又是一样，欢迎使用 number。我已经使用 number 从大二的时候就使用，已经使用2年了。我那时候就在希望能够换 Mac， 所以这台电脑其实等还蛮久的。啊，它跳出要使用，好啊，允许你继续。好，当然很好。其实根本就不强大，因为它有些功能，就 Excel 的有些功能，其实 Number 没有办法用。但是够了，反正我要的是同步而已。好，解释。哇，东西都已经上来了。好，那到时候我再慢慢来探索。然后讯息。讯息好像还没有进来。不过没关系，到时候再说。反正他现在要同步的东西其实还蛮多的。哦，连进来了。好啊，当然要。好，等你。好，我们看一下我的行事历。好，很需要。是一个功能。哦，它如果没有开起来，它下面会跳来跳去，提醒你要赶快去看它。哦，好可爱。好，看一下好了。好，还有输入哦。好，那等一下好了，看看哦，168747。好，就是要在你的手机上面输入一个号码。好，那你就把它允许，然后这样就可以用了。好，那我们继续回到笔电上，然后现在好像还没有东西，没关系，我慢慢等它。好，东西都上来了。这就是我要的，我已经等很久了。好，你慢慢来，我知道你要做的事蛮多的。Safari 的话，我知道是我在手机上面看的所有网页，听说它好像都会同步到这里来，有点恐怖。好，精选的网站。哦，好，字幕画面。不错。好，喜好，好，使用。哇，这都是我手机上面的东西吧？不需要有太多在那里想要怎么做。啊，这个东西好烦哦，稍后好不好？稍后，明天再提醒。这个稍后我好久没听了，明天再提醒。啊，明天提醒我。为什么嘞？电源转接去哦，那等一下好了。就大概是这样。直接就放大，直接就缩小，看 Windows 多难用。好，那其实还有一些其他的功能啊，但是我觉得就等我以后再慢慢去探索吧。对啊，因为我觉得我还要玩好几天才能够把它玩得很透彻。那我觉得它这台电脑最方便的地方就在于说，
它能够同步你所有苹果装置里面的资料。那因为现在只是我刚开始在使用，所以可能就要慢一点。那但是在未来的话，它可能我相信它会变得很方便这样子。那还有就是这个 Touch Bar 的部分，其实刚刚我们可以看到，它在使用你不同的应用程式的时候，它 Touch Bar 的内容其实也会变。那这也是这次的卖点之一。那可是其实它有些变的内容可能不是很尽如人意，那也许我还要再去探索。不过我觉得这算是一个尝试吧。对，这一次呢，就是这款笔电它缺点算是，它旁边都是用 Type C。那如果你没有转接头的话，它可能会比较麻烦。而且现在大部分的一些硬体其实都还没有支援到 Type C， 也还没有到 Type C 的程度，所以这可能会是一个缺点。那还有就是说，它蓄电量的部分可能也不是很足够。但是它的其他的优点我觉得也蛮好。还有一点就是，其实我刚刚没有提到，就是说它的剪刀式，就是蝴蝶式的键盘，其实我觉得打起来也是蛮不错的。那其他还有很多优点，那我刚刚也大部分都已经有提到。那这大概就是我这次开箱的这样的一个心得。那我希望大家如果有机会能够来购买这一款的笔电啊，我认为其实还蛮好用的这样。那以上就是这次我的13寸2016的 MacBook Pro 的开箱影片，那有 Touch Bar 的开箱影片。那谢谢大家。